家好，本人是陈龙宇。我们今天要讲的是常见的刑煞种类第六种，叫做乌吉煞。乌吉煞的定义是自宅的四周，逢他宅的乌吉或兽头冲射。乌吉就这个，这尖尖这里，兽头也是这里。以前的建筑物，它如果做这种尖尖的形状，它上面会有一个兽头。好，那它的原理是气流依乌吉煞的形状而形成异常的三角尖形气流直冲自宅，造成自宅的磁场混乱。它的意思就是说，如果本来自宅周遭没有乌吉煞的话，它的风是平均而来的。然后今天它有一个乌吉煞在这边，那它的气从这边吹过来之后，它会变成一种三角形的气，冲射到自宅。那三角形在阳宅当中它属火，所以自宅它就很容易会有火刑煞的刻印。好，构成条件，第一个，乌吉煞必须比自宅低，这是当然的啦。你乌吉煞如果比自宅还要高，那他就不会冲到自己的房子啊，他就是冲到自己房子的上方嘛。第二个，乌吉煞离自宅越近，凶印越大，发凶的时间越快。距离就是指这一段，就是你的房子跟乌吉煞的最近的那一点，叫做它的距离。第三个，乌吉煞的长度越长，凶印越大。这个乌吉煞它本身的长度，这一段越长，凶印越大。第四个，乌吉煞跟自宅之间的路况也需要考虑。自宅在这边，你这边有一间乌吉煞，那中间它可能是一条路，那这一条路的车流量也需要考虑。车流量越大的，就比较没那么严重；车流量越小的会越严重。第五个，乌吉煞的颜色，乌吉煞它是尖形，在五行中属火，如果乌吉煞你又把它漆成红色，那这样子凶印会更大。本人到罗东陈先生家看阳宅的时候，我就看到他自宅两侧皆为乌吉煞，这边是他的右边，他的左边也是乌吉煞。那陈先生他之前有请地理师来看，那个地理师还建议陈先生把乌吉煞擦成红色的，就这里这个整个红色，就他们本来不是红色的，是那个地理师建议的。结果陈先生他自从乌吉煞擦成红色之后，几年内家中车祸意外不断。后来经过本人改善之后，家中才一切顺利平安，已经经过好几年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乌吉煞的种类跟凶印。第一个，前乌吉煞的凶印，前乌吉煞就是乌吉煞从自宅的前方冲过来，像这个图这样子。那它会有第一个，小孩子不乖，喜欢打架；第二个，血光开刀；第三个，车祸，通常是白天或者从前面撞过来；第四个，财运不利。第二种是后乌吉煞，乌吉煞从后方射过来，从自宅的后方。那它的凶印有五个：第一个，血光开刀；第二个，车祸，通常是夜晚或者由后面撞过来；第三个是背部容易受伤疼痛；第四个是换小人，受亲朋好友欺骗；
第五个，财运不利。第三种是侧壁刀，侧屋吉煞，就是屋吉煞从自宅的侧面冲过来。那它的凶印，第一个也是血光开刀，第二个车祸是从旁边或者后面撞上来，第三个是腰腹容易受伤。第四个，财运不利。那他的解法，第一个，受冲之方位勿开门窗，就是戊己煞冲到的地方，你如果又开了一个门，开一个窗，让气进去的话，那更严重。第二个，种树或者竹子来挡煞。第三，用木板或铁皮来挡煞，像这个。这是我加上去的，这铁皮是我帮他加上去的。那这个是有技巧的，这个挡煞是有技巧的。这个我们在师资班里面讲过了，这边就不再赘述。好，我们就讲到这边，谢谢各位收看。